最流行什么红白色吗？当然我们也要跟上流行啊，所以帮大家做一个冰凉弹力的螺纹 T 恤，若隐若现夏季的微透感，那里面可以穿平口细肩带都可以。那这边全部都是经典的可爱的夏天的小 logo， 而且还是刺绣版的，非常非常凉快的弹力螺纹上衣哦，一样分上尺寸，那你想扎就扎，不想要扎，想要露出漂亮下摆的这个车边的话，你们都可以就是把它保留着，非常非常好驾驭哦，非常的显白，有点小活泼小休闲的感觉，弹性修身面料我觉得都是极佳，然后小小的螺纹弹性非常非常的好，整件它的透就是你们可以看到它的透度表身上啊，如果说穿浅色内着呢其实不太会透哦，然后整体这个弹性面料都非常非常的好，整件 T 恤非常非常有造型感，整个那个整体车线啊，我觉得那种质感大加分的感觉，